先我们下载安装包，安装包下载地址在视频简介中查看。安装包下载好以后是一个 DMG 的镜像文件，我们先打开这个镜像文件。镜像文件打开以后，我们这里有个安装包，我们双击运行它。格式提示全部默认安装就可以了。这里输入一下自己电脑的开机密码，耐心等待安装。安装成功。现在呢，我们的软件就已经安装完成了。我们打开看一下。我们可以点到这个 Help， 然后这边有个激活信息，可以看到软件已经激活到2048了。接下来呢，我们看一下软件如何汉化。软件汉化呢非常简单，我们只需要做一个设置就可以了。我们打开软件的设置，然后在这个第一个里边有个系统设置，这有一个语言，我们这边点一下设置，设置成简体中文就可以了。好，重启一下。可以看到我们的软件已经汉化完成了。好，今天视频就到这里，感谢观看。